大家好，我是章鱼。凌晨的时候呢，在小破站看了师傅的最新视频，刚看完就没有了，包括那个40多分钟的视频也没了。在抖音上呢也是，而且没有关注他账号的话，再去搜师傅的账号变成私密账号了。那昨天晚上在直播的时候跟那个阿珍连线，有朋友进来聊这个话题，然后又说这个话题很敏感。在这儿呢，我想说大家不要轻易的就有这种阴谋论啊。就是每一次有这种网络热点事件出现呢，都会出现几波人啊，有一波是真正从头到尾关注这个事件呢，有的是仅仅因为它是热点事件啊，然后就在其中上蹿下跳、推波助澜的，参考前2天那个骑行博主的直播反转被刺啊，那你听起来都觉得匪夷所思啊。那我相信昨天师傅赵硕发的视频理智也是让大家不要被情绪左右，因为在网络上你在评论区你会看到各种各样的说法，各种各样的阴谋论，各种各样的节奏。那真正关心悟空、关心师傅的人呢，陷入其中，选了一种自己接受的应该是这样的说法加以传播。那我是觉得呢，师傅赵硕是当事人，连他去找一些东西都如此困难，你在手机面前你说说就能找到了。所以说师傅昨天说不要轻易的盲目的相信任何人，当然后面还有一句，也不要相信他。那后面这一句主要针对昨天那个视频吧，就我大概能理解那种心情，有一种憋闷的感觉。在早之前我做的视频，我说悟空的离开可能对于师傅来说是一个劫，我本以为是个情字劫，就赵硕在碰到悟空之前不明白何为孤独，现在悟空离开了，他明白了孤独为何物之后啊，要度过这个劫。没想到他要渡的是这个劫。世界上只有一种真正的英雄主义，那就是在认清生活的真相之后依然热爱生活。那最后呢，可能就是我对于这件事情的理解，我也没有任何证据啊，我只是从逻辑的方向去推测一个让我自己接受的结局。大概这真的是一起意外，只不过后续的发展有人为的因素，因为很多时候并不是所有人都能勇敢的去承担自己的责任的，而作为没有证据的你我，那可能确实也没有办法让他承担应该承担的责任，所以最终的事情结果可能就是这样吧。我这么说评论区不会有人骂我吧？真想骂我的朋友，我希望你有足够的实力去查清真相，那你就是英雄。